来看到南盘要保存这个食物的经济，工地山区打造一座这个经济的金库，嘛会当讲是这个食物版本的农亚红酒。研究人员伫咧观察寄生虫的情形，这是南盘正上北道凤化系北头大间食物园内面的食物籽金库，这一个一个内面放的是全世界各地食物的籽。지구온난화라든지전쟁그런기후변화같은대재앙으로부터식물이멸종하는것들을이제막기위해서그야생식물들을보존하고또기간의종자들을중복보존해서나중에미래세대를위해서미래세대가그식물이멸종되는것들을방지하고자설립된시설입니다英国伦敦皇家食物园的调查，受到气候变迁、人口增加、环境污染、加森林大量错采影响，全世界300,000种食物内面有40%，也被编列资料库内面进程就将要消失。严格野生食物有可能正在未来优化燃料跟食物，为着要保存这块籽，北投大间食物园收藏4,751种无共野生食物，加起来总共100,000粒的籽，放伫咧防空袋金库保存。하나여서지리적으로되게안전한지역이고요좀전쟁에대비해서도우리가지하46m깊이에안쪽으로터널을뚫어놨기때문에그런전쟁이나핵위협에서도안전하게끔저희들이조성을해서만들었고또운영을하고있습니다这座金库一旦当规模6.9亿地当，伊的大门是钢铁做的，内面用-20度的温度加40%的湿度来保存食物的籽。这座金库是勇敢的人当核子弹，这么高的规格，当初在起的时阵，预算是5亿台币，每年的营运费用要台币1,200万。저희는이제야생식물종자에대한연구가진짜많이부족해요그러니까우리나라식물만해도저장을하려고해도이게저장이되는종자인지안되는종자인지모르거든요그래서目前全世界只敢水电跟南韩有这种食物籽金库。其中水电的金库主要是放会当食的食物的籽，北投大间食物园的金库会当放200,000粒的籽，怎么又可接受来自其他国家委托储存的籽？用 OR 封存系统，封起了就直接送入去金库放，无再另外检查。公司新闻，陈世东编译。